领导的嘴讲太刁了。那呢，我该讲啥？啊，好，拜拜拜拜。你嘛伤过无聊啊！啊，嘴讲太刁，莫甲你讲。真正是哦。啊，客人就着讲，伊常常找无水电的师傅，你敢会当搁去替伊处理一下？哇！啊，嘴讲太刁，敢袂当明明仔来处理啊？啊，着小太阳要洗身躯啦，客人姐才会这么着急啊！无，我陪你做一下。哎，云啊，不要紧啦，我一人去就好了。蔡莹莹，你莫抓准你找杜清友做你的控诉，我就惊你。我甲云莹为小太阳，像输像赢，更唔知影。莹莹，你哪来？哦，啊，我着想讲，我爸袂晓修理水电啊，这种代志哦，还是爱找专业的来。所以，师傅，我有找着一个水电的师傅替你做检查，卡免以后阁有问题。弟弟囝，凯莉姐啊。你穿安尼敢袂寒？我就拄只洗身躯的时阵，就香香无水啊。然后我就凊彩提钱了，就穿起来。你搁啉酒？因为今日啊，我工课压力较大，所以我想讲一寡酒放轻松一下。你。不是要替小太阳洗身躯，你搁啉酒，安尼敢无问题？那即马飞碟水管嘛塌掉呀，小太阳嘛困去啊，所以我就想讲，啉一寡酒嘛袂要紧啊。啊，是你认为一个单亲妈妈安尼做袂用个啊？无啦，我无迄个意思啦，我只是。感觉怪怪，不啦。师傅，迄水管拢正常无问题呢。啊？要么搁蹲下，迄个水只按流到足慢的。想讲我嘛唔知为虾米呢。可能是吼，大家同齐用水啦，甲迄木搭吼无力啊，水所以拍袂起来啊。噶即马有水人较少啊，就是正常啊。凯莉姐应该是真正咧偷偷介意欧巴，所以才会想办法要接近伊。